来源，时尚星秀作者冰。最近天气越发凉了，穿什么裤子也会让人头疼。九分裤利落又百搭，可是现在穿起来脚踝还是凉飕飕的，不如试试星姐为大家推荐的几款秋冬必不可少的长裤。长裤穿得好，照样时髦显腿长啦。牛仔裤是每个人衣柜里必备的经典单品，九分裤随性，紧身裤利落。不过星姐觉得秋冬最应该试一下的，首先是复古气息浓厚的喇叭裤。喇叭裤向下打开的裤管对身材的包容性极高，比较粗的小腿啊，不完美的腿型啊，都能完美掩盖。秋冬搭配大衣，气场十足又时髦摩登。复古喇叭裤的高腰设计也很显个儿，初秋可以把内搭塞进去，敞开外套穿。比起九分裤，长裤管有延伸腿长的作用，搭配一双高跟短靴更加分。除了牛仔，格纹也非常适合喇叭裤，多了一分英伦腔调。搭配西装外套或者衬衫，优雅又斯文，轻松搞定一套出勤 look。灯芯绒也是秋冬最能凸显时尚 feel 的搭品，温暖又有质感。高腰加高跟的搭配非但不会显胖，还复古腔调满满。用灯芯绒喇叭裤搭配风衣，在这个季节穿最适合不过了。再配上一双高跟鞋，复古又摩登。接着星姐要推荐的是运动裤，宽松的运动裤舒适度满分，搭配卫衣简单轻松又减龄，直筒的款式也比九分款收口款时髦很多，长及脚面的长度，再搭配一双厚度正合适的运动鞋，显腿长又可以修饰腿型，把冬天在里面穿一条秋裤也不会被发现哦，哈哈。运动裤也不一定要搭配运动鞋，刚换成了尖头高跟鞋，不经意间散发的女人味同样魅力十足。秋冬常见的黑白灰早就穿腻了，色彩鲜艳的运动裤刚好可以满足你的个性需求，只要外面搭一件黑色卡其色这样的百搭色外套，整体造型既不会太过惹眼又足够吸睛。最后星姐要推荐的就是潮人们都爱的阔腿裤了，比如秋冬季节来上一条白色的阔腿裤，颜色上也特别百搭，一条白色阔腿裤就可以搭遍你的整个衣柜。很多妹子或许会因为白色裤子会显胖的属性望而却步，那么秋冬搭一件长外套就刚刚好，盖住最容易显胖的臀部和大腿，剩下的就只有瘦瘦瘦和美美美啦。如果买了红色蓝色之类的颜色不知道如何搭配的话，上下同色永远都不会出错，显高显瘦还不失穿衣品味，棕色驼色之类的颜色一套拿下，整个人顿时显得稳重高级又大气，搭配高跟鞋更能提升气质哟。又或者可以试试外套和裤子同色，套装更有气场，日常上班也能时髦有范儿。有了正当红的这三条时髦长裤，还怕今年秋冬穿不出时髦新花样吗？